宝宝现在换吗？现在换啊。行，开始，从现在开始每一场战斗换一个不一样的宝宝，好吧？就看起来好像很挫的一个凤凰，但是等1秒的时候你们就知道挫不挫了啊。这普陀的伤害还是高，5500、3000、5600，摩天宫秒3 2000多啊，数据常规。对面石头变身，来凤凰给我秒起，灵士没换灵士，现在是误报灵士。好，秒了6300，须弥凤凰再秒2100，队伍里有没有井24？有没有井24？有没有看看凤凰？他妈这凤凰不能自恋，你知道吗？啊！队伍里他妈没人配合啊！有钱真好，实在没啥话说了，就这4个字，有钱真好。好，兄弟们，等我们下一回合再换一个新的宝宝啊！大家别挂机啊，后面的任务还是很难的，你们知道吗？啊！被须弥的6300啊，再加法爆啊，惊呆了，不禁感叹有钱真好。这个队伍首先肯定是不能认识我的，但是不排除有的人就加他们的好友挨个告诉。不过你看队伍里这几个人啊，符号都特别难打。当然这个摩天宫从来不说话，这个90后月，你看人家又他妈横杠，又这个冒号的，又他妈对号，摔刀掉线和耍酷男孩，我都不能像结拜兄弟似的啊。好，还有鹰姬呢，就是这个效果，加个野队。来，须弥再秒，哎呀，3300暴力，再来个法莲，漂亮！这只凤凰完美谢幕。下场带芙蓉还是带巡游？给力啊！发个什么样的表情呢？啊，得意啊！哎，你们就想想，这号假设不是直播在上，你自己私下玩，去任何一个服务器，你想想这号的感觉好不好？就打满了临时去朱子皇宫组个队，队长不带你给他50万，他肯定带你了吧，对不对？到哪都是可以让4个队友惊讶。没加到化身，我还以为过不了了呢啊！放心啊，有我在。然后再发个警铃啊！游戏体验极好，好，咱们按顺序来吧啊！